大家好，这里是王多宇的射箭频道。如果你喜欢射箭的话，欢迎关注我的频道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讨论一个新手区大家特别喜欢讨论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异响。异响呢，其实就是不正常的声音，因为毕竟花了很多钱嘛，然后投入了巨大的时间与财力，拿着手上的这把弓呢，其实就是每个喜欢射箭的人大宝贝儿。但是毕竟还是新人，所以对这个大宝贝儿有的时候也不是那么的了解。在每一支箭出去之后，有很多朋友就会说呀，刚才什么声音？我的弓档是不是有问题？诸如此类这样。那现在我们就来分析一下哪些部位可能产生异响和解决的办法。首先，弓梢，大家在上弦的时候，弓梢有2种可能会产生异响，一就是上弦不到位，这个位置，弓梢在上弦的时候，如果没有正确的卡到位，或者是弓弦没有在中线，那像这样，就是弓弦没有正确的卡在卡槽里，这样的话，那100%会产生异响，而且还会有安全隐患。但一般来说，这种声音只会出现一次，也就是你第一支箭放出去的时候，它就会自我修正，因为回弹和震动，它应该自动会回到这根中线。同时，我们在每次上完弦之后，也都会习惯性的轻微的拉开一下，弹一下，然后利用这样的震动，让它事先就回到这根中线，避免第一箭的异响。第二个可能性呢，就是弓片与弓身主体连接的这个部位，这里，因为这里其实有一颗特别大的螺丝，而这颗螺丝有的时候你在上弓片的时候没有上到位，又或者是螺丝的幅度拧的不够，它就有位移的空间，然后在你满弓出箭之后，这个位移就会形成一个巨大的异响。邦，解决方法呢也很简单，只要你先确认自己有没有上片上到位，其次就是适当的拧紧这颗大螺丝。第3种可能就是你的配重或者减震。我以前就发生过，我自己没有注意，但是站在我身边的人觉得，为什么你每一箭打出去这个声音都那么响？最后呢，他们发现是我的配重松了，因为配重如果没有拧到底，它其实就会在你出箭之后发生震动，然后震动的频率又特别高，然后配重本身也很重，它与弓身接触就会发出很响的声音。解决办法呢，就是适当的加一个垫片。关于垫片，我比较推荐大家使用尼龙垫片。我之前使用的是橡胶垫片，但是被我拧坏了很多，因为松过一次，你就非常想把它拧紧，但是拧得过紧的话，其实就会把垫片给拧裂，反而起不到很好的固定作用。所以我现在用了更坚硬的尼龙垫片，这样强度就有了很好的保障。然后再说一下避震，避震其实我买过很多个。这是2个我更换下来的避震，这是我使用的第1个避震。它的问题就是我自己觉得并没有什么改善，并没有吸收掉什么震动，所以就直接换了一种。然后这是我朋友给我的一个避震，其实就从造型和结构上来说，它就和这个避震有了很大的区别。它是完全靠底下的这块橡胶来接触你的弓身，然后震动是可以直接传递到这块橡胶，然后让它自己产生一定的晃动。虽然肉眼应该看不出来，但是它确实是会产生一点的晃动，造型上产生一点形变之后，靠这种形变来吸收你的震动。而这个因为它的整个结构是铝合金做支撑，所以我觉得它并没有吸收掉任何的震动。我觉得这个版本好了之后，然后我又重新买了一个进口的版本，进口的版本造型几乎和它是一模一样的。换它的主要原因呢，就是因为它的材料更软，就是用手就直接可以掐得动。根据我自己的使用呢，这个是目前为止减震效果最好的一个减震，我上下2边都各装了一个。我也知道其实有非常多的避震，也有很多种说法，就是说可能这个避震是用在复合上的，不是用在光弓上的。这种在网购平台上直接说是用在复合上的，和那个方向盘轮胎避震，其实我都试过，就是明显感觉不出它有减震。
直到用了这一款，才是我觉得它真正起到了一个避震的作用。所以我觉得不管购物的标题怎么写，实际有用，而且你自己感受得到，这样才是最好的。第4个情况呢，就是你的异响会出现在你的侧垫和键台这部分。这个部分出现异响的几率比较小。我自己发生过的情况呢，就是在刚射箭的时候，你的注意力全都放在动作和拉弓上面，然后箭搭错了位置，包括主语没有装对正确的方向，有可能根本没有搭在箭台上，然后在出箭的时候就会产生很大的异响，包括打掉箭尾这些。但是这种情况其实不常见。最后一种情况就是弓片的形状，大家看我这一款是研字的 RCS， 也有人叫它大钩子，就是它的弧度特别的大，然后弧度大，其实它在回弹的时候会产生更大的力，但是反过来就是它的弧度也使它更大面积的接触弓弦。我上下弦，上弦之后再观察就可以看到，跟普通的弓片相比，这种大钩子形状的弓片，它和弓弦接触的面就会特别大。其实这个声音就是来自于弓弦撞击你的弓片，然后产生的声音。再加上打光弓的时候，我们加指幅，这样就会导致上下的弓片拉开的幅度不一样，它就不是一个对称的形状。所以下3指的打法也会造成光弓选手的弓会发出特别大的声音。但只要确保之前几点没有问题的话，你打光弓指幅比较大，弓片发出比较大的声音，这一般来说应该是正常的。所以呢，比如就像我，又是下3指的打法，又是大钩子的弓片，然后磅数比较大。如果你在射箭的时候，我站在你的背后，那我放一箭，你100%会吓到回头看我。大家晚上好。还有一个声音对于射箭也很重要，就是你的箭尾卡到弦上的声音，听到没有？非常清脆的一声踏，一定要注意，你要保证你每一箭你在搭箭的时候都能听到清脆清楚的这些声音，只有这样才能确保你的箭尾是完好的，然后不会有空放，更不会造成一些伤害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欢迎点赞、投币、收藏。如果你也喜欢射箭运动的话，欢迎关注王多鱼的射箭频道。那今天就是这样，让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